那阵会当用着唔通拼认真家保养，游玩是真内行的一项物件。讲到这新竹县呢，有一个40多年经验做木工家具的师傅张清云，以有路的功夫专门替人保养中古的家具。过年进前来拜托伊家到修理保养的人呢，是平常时也是加要2、3成。像这个东西，它常常会就有裂掉，因为来的时候是整个松脱，我们都用简单的话用3秒胶。但是如果整颗是落掉的话，我们就用日本的 AB 胶去把它粘，然后夹子夹回去，等它干了以后呢，我们再去研磨这个东西。摕粗纸豆豆磨，以幼落的手工来修理这件有10几年历史的窗仔门。涂上去以后呢，我没有把它擦掉，生漆而且它是活的东西，你只要擦的不好，或者说方式不对，它不会干。够用天然的青漆抹点旧的擦壳椅啊，这动作要重复15摆以上，全落以手工处理，才有办法让椅啊重新恢复过去的光彩。如果说单一组家具的话，是用生漆做的话，它的前后工要大概15、18遍的工，是很繁琐，真的很多工。所以一般人那成本高，他也不接受啊。所以他用化学剂喷一喷就好了，是擦这样子，然后单价也不一样，主要是单价有关系。已经有40多年经验的张清云表示，做这保养家具的石头，除了需要耐心以外，更加重要是要有兴趣。即马少年人拢无愿意做，功夫嘛渐渐失传去。现在这个技艺断层非常严重，因为没有人做这个。大家年轻人喜欢吹冷气，这个是很无聊的工作，又有粉尘，工资又低。你没有这项热忱的话，做起来会很无奈。工厂内放的这拢是咧等伊整理的旧家具。张清云讲，过年前送家具来保养修理的人，比平常时加2成至3成。其实只要经过整理，又阁是一件真好用的家具。记者杜君豪，新竹报道。